成游戏，不懂得什么是珍惜，为何在失去你之后才发现问题。寂寞夜里抵挡压抑，往事模模模糊又清晰，是否愿意，我会付出全心和全意，和你一起去找寻幸福甜蜜。 Baby baby 请不要怀疑，不快乐的往事都快忘记，趁一切都还来得及，彼此珍惜。真的出事了吧？可是出了事为什么不给我打电话，给你打呢？刚才那个人打电话来就说找你，估计他知道我们是好朋友。他该不会真被人绑架了吧？哎呀，真是的，没事那么有钱干嘛呀？是这里吗？电话里说的是啊，下车再说。罗伊，罗伊，进去看看吧。进来的？谁让你进来的？谁让你们进来的？给我出去！世上还有哪个男人能让我如此费尽心机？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如果你脑子没有发生病变的话，我说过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我来接你。接我？然后我带你去个地方。
杨先生，您再不还钱，银行可要起诉你了。干嘛？你说如果一个男人连他的老婆孩子都养不起，那女人离开他不就是应该的吗？喂，你这个想法很有问题，严重有问题。女人就应该被男人养着吗？她自己有手有脚有能力的。再说，家是男人一个人的吗？孩子是男人一个人的吗？这么激动干嘛？我最讨厌你们男人这样，把女人都当宠物供着养着，这都是不对的。一家人就应该一起去奋斗，一起去赚钱，一起抚养小孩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跟杨康复婚？我不复婚，你以为我在等他变成有钱人啊？我是在等他的心，懂得疼我，体贴我，不再跟我吵架，不再乱怀疑我。看我干嘛？看前面，我母子俩的小命可在你手上呢。那可不可以一辈子在我手里呢？不好意思，话题转换得太快了，你这脑袋瓜子承受不住。请。又吃西餐啊？今天我为你服务，走吧。嗯。我太饿了，我先吃。嗯，你们快点吃啊。人齐了，那我就介绍一下。小桃大家都认识，但是她今天有一个不一样的身份，所以我要正式介绍一下。爸，她就是雷小桃，叫她小桃就可以。她是我女朋友，小桃，这位你并不陌生，她还有一个特别的身份，就是她已经知道你是我表哥了，那就不用介绍了。这位是我的前任女友，苏雪儿小姐。罗毅，你有必要这样吗？你不是一直以一个非专业摄影师的身份盯着我跟小桃吗？从现在开始。你可以正大光明的拍摄。彤彤，我们走。哦，桃儿，电话联系啊。我先走了，表哥拜拜。这场游戏无论你拥有多少筹码，有多少雕虫小技，最后退出的一定是你。如果你再不放弃继续下去的话，还会有更难堪的场面等着你。罗毅，我只是太爱你，你有必要这样对我吗？对，我不怕别人笑话，我就是爱你。你是我的，你本来就是我的，我们曾经好过，怎么就不能重新开始呢？请不要在我女朋友面前说这种话，知道吗？如果你被我发现再骚扰小桃，或者影响她的生活，后果自负。谁给你的权利？什么？谁给你权利这样做？你把我当什么？摆脱你那些麻烦的挡箭牌吗？你不觉得这是快刀斩乱麻的最好办法吗？是斩断还是更乱啊？再乱还能比苏雪儿去打扰你强？
我不怕他打扰我，我更担心的是你以后怎么跟你爸爸交代啊。罗毅，我们之间是不可能的，你这么做只会让你爸爸更生气。你这是担心我吗？不管怎么说，我是希望你好呀，我也不希望你因为我而承受到压力。回去吧，好好跟你爸爸解释一下，苏小姐那儿最好也解释一下，爱一个人没有错，你不应该这么对他。我走了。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。我来吧。不不不不，坐着。桃啊，从八岁开始就是你给爸爸盛饭，今天啊爸爸为你服务啊。来。爸，你有女朋友啦？瞎说什么呢？听你这口气感觉好像要远嫁不照顾我似的。真的要远嫁？哪家姑娘？拿来瞧瞧。快吃饭吧。那就吃完再聊。嗯，你先吃。无论如何，吃饱肚子高于一切。我开动了。开动，吃。吃完饭，爸给你说件事儿啊。那我就知道你有事儿要告诉我，是不是真有女朋友了？先吃饭，吃啊。你好。我是罗毅。你好，我们这里是医院，请问你是否认识一个叫苏雪儿的女士？嗯，吃菜啊。我吃饱了。哎，怎么今天就吃这么点啊？你们慢慢吃，吃好了我们开个家庭会议吧。开会？哎，是该开会了，好好总结总结这个家呀，太不像话了。行了行了，哎，很多事情都是我们一路看着这样走过来的，有些事情不能怪他。我不是怪他，但是至少是他的原因吧。啊，那就应该好好的总结反思。是是是，总结反思是应该，可也不能全怪他吧。再说了，这孩子还小，压力太大是不行的。还小啊？啊，就是你这种保护心理才使他这么大了都还不成熟。哦，就你成熟，你最成熟了。真是的，你谁都没你成熟，全世界就你最成熟。你们还吃吗？啊，如果有这心情争论的话，不如赶紧吃。哎，妈吃饱了，你也吃饱了。哎，正好我们也有点事儿要跟你说。其实啊，事情呢没你想的那么糟啊，没事儿。事情也没那么简单。这句话还像话？去去去，就你话多是吧？说话多注意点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你。你怎么那么多话呀？我妈？是你妈妈回来了。其实半年前她就回来了，想和你见面，我没同意。我想这辈子我们爷俩不会再跟她有任何关系了。虽然你不喜欢这种穷日子，但也习惯了爸爸在你身边。尽管爸爸没把你照顾得很好，他只是拿这一点来打击我，想把你带走。但是他也知道没有我的同意他是不可能把你带走的，所以就三天两头来劝我。那次我欠赵哥那么多钱，其实我就想一次性多拿点钱远走高飞，让他再也找不到咱们。但是事事不顺，直到突然知道你结婚那天，爸心里头特别
别不是滋味。从小到大，你跟着爸，没过几天好日子。爸，你为什么要那么说呢？我每一天跟你在一起，都很开心啊。他出现的目的，是为了带走我。对。我已经结婚了，并且已经离婚了。我想，不管我有多不符合当一个男人的标准，但是从今天开始，我要当一个男人。好样的，儿子，爸爸支持你。是，支持你。哎，什么呀？爸，希望您的支持落实到签字盖章。家庭财产分割书。杨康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为什么要跟爸爸妈妈分家呀？啊，你想干嘛？他是个有钱人。是的。很有钱。那应该是她丈夫的吧？那他有孩子吗？他说这辈子就你一个。那爸爸的意思是说让他带我走？不是。其实这几天我已经看出爸爸跟平时有点不一样，我还以为你跟杨康商量好要把我送回去，没想到是这件事情。桃儿，爸，爸希望你永远在爸身边，可是你现在确实需要得到更好的照顾。爸，你放心，这几天我会去找他谈谈的。你们俩这是干嘛呀？又不是跟你们断绝关系。杨康，说说你这么做的理由。说了理由你就能答应吗？杨康，妈怎么都不敢相信，因为那个丫头可以连爸爸妈妈都不要，是吗？妈，我这个决定跟小桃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说什么啊？连我也想不通，如果你不是为了小桃，你跟我们划清界限干什么？就算我跟小桃在一起，也不需要跟你们划清界限。孩子，你疯了，你是在抛弃你爸爸妈妈，你明白吗？反正我跟你们也说不清楚，总之你们先把这份协议签了，明天我们去公证处签字盖章。我不同意，我坚决不同意。啊，什么叫房子归我们？什么叫你净身出户啊？我告诉你，你是我儿子，我们是你的父母，永远都分不了。杨康，你是不是出事了？跟爸爸说实话。没有，小桃这事刺激到我，要不是我不够成熟，要是我足够像个男人，小桃也不至于跟我离婚。现在他已经有了孩子，却都没跟我说。儿子，那是因为你们小，你们还不懂事，以后都会懂的。可这跟你要跟爸爸妈妈分开有什么关系呀？哎呀，你还不明白，问题不在我们这儿。杨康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是不是银行的事儿？不是。是不是银行催账了？爸，你别乱猜了，银行的事都了了。前两天银行打电话来，我都记录下来了，我现在就打回去。我爸，爸，放心，我欠银行钱了，我不想拖累你们。儿子，你到底欠了多少钱啊？至于那样？20万。小姐，很抱歉，我们不能这么做。我付钱给你。
只是开个证明，对你来说举手之劳。我们只能根据诊断结果开证明，不能子虚乌有啊，这是我们医院的规定。我又不拿去公开，只是私人用一下。对不起，我帮不了你，请好好休息吧。医生，医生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无理取闹，简直无理取闹，明明蹭破点皮非要我们开骨折证明，荒唐，不像话。原谅我曾犯的错，我会一直为你等待。我们认识吗？上次您在我父亲的办公室也是这样看着我的。对于可以成为我女婿的人，我这样看不能理解吗？听说最近你跟一个叫雷小桃的走得很近。小桃？您是小桃的母亲？我是雷小桃的亲生母亲。咱们来做个交易吧。上哪儿啊？你醒了，我以为你睡着呢。说什么呢？我怎么睡得着啊？哎呀，我这一辈子还没花过20万呢。你没花过，我见都没见过。你说这小子，一开始说借了10万，现在又冒出个10万来。哎，问他怎么都不肯说。你看他愁成那个样子，你说会不会还不止20万啊？哎呀！哎，你干嘛去哪儿？我去看看。你想想，他借这个钱还不是跟普通人借的，跟国家借的，啊？那弄不好也要吃官司。我去看看他去。哎呦！眼康，哎，眼康不在。起来了吗？没人呢。什么东西啊？你看，爸妈，对不起，看到这封信我已经离开家，真的很对不起你们，这么大了还让你们跟着操心。爸，请你理解我的心情，妈也请你不要担心，我这绝对不是离家出走，事情是我自己做出来的，也是我欠考虑的结果，我必须自己背起来，请爸爸妈妈不要为我担心，事情解决以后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孝顺爸爸妈妈的心虽然从来没有表达过，但是从我记事开始就有这个念头，虽然现在还不是很懂事，但是请爸爸妈妈相信我，我会改变，我会努力，我会让你们看到一个不一样的我。杨康，杨远平，咱儿子离家出走了，离家出走了。冷静一点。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？杨远平，你别急嘛。咱儿子离家出走了。我去找他。别哭啊。
好看好看。是人好看呢还是衣服好看啊？当然人好看了，这衣服啊本来一般般，结果让你这么一穿，立马粗布变成了绸缎。爸啊，你真的是越来越像我了，真会说话。今天穿这么漂亮就是为了去见？对啊，我就是要他看看我老爸也可以把我打扮得这么漂亮。你是不是怕我打扮得太漂亮了直接被他抢走啊？你要想走自然会走，你不想走他抢也抢不走。嘿，我爸呢是正经起来，别说说话了，就连一个标点符号蹦一个就是一个经典。哎呀老伙计，得谢谢我爸今天把你擦得这么干净啊。我估计过了今天他就该退役了。退役？哎，对啊，你想啊，人家随手就送你一个什么四个圈啊宝马啊，谁还要这玩意儿？别说什么圈不圈的了，就是一堆法拉利堆在我眼前我也只要他了。走了。嗯，去吧。爸我走了。去吧去吧，慢点啊。嗯，回去吧，路上小心啊。好嘞。慢点骑啊。好嘞。喂，罗总，苏小姐要见你。苏小姐？哪个苏小姐？哎，你先下去。是。为什么不在医院好好休息一下？是不是我死了你也不会到医院去看我一眼？罗毅，我们好歹也相恋过一场，你怎么就对我这么狠心呢？你太习惯胜利了，需要冷静一下。我不需要，我现在非常冷静，非常非常的冷静。我问你，是不是现在我做什么你都不可能回头了？就算我回头，过几天你就会发现你要的不是我，是胜利。我不听这些废话，请你回答我，回答我。如果没有什么事情的话，我要工作了，请你离开。真的要逼我当你的敌人啊？如果你执意要做我的敌人，我不介意。我说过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我知道，你从小到大就这样，自己喜欢的洋娃娃得不到，就算扯烂了也不会送给别人。如果你一定要毁了我才肯罢休，悉听尊便。很好，这么说，你跟雷小桃母亲的交易，我可以随意转发给雷小桃了。一直很想知道我说完这句话之后你的表情。看来我对你的反感已经超出我的想象了。既然你可以为了事业对一个女人谎话说尽，我也可以为了你凡事做尽。现在你还有机会选择是否让雷小桃提前知道这一切。请随便，对于一个我从来就没喜欢过的人，你做任何事情都威胁不到。你以为你现在要跟姓雷的撇清关系还来得及吗？请随便，对于一个我从来就没喜欢过的人，你做任何事情都危险吗？给我，给我。话说尽，我也可以为了你
凡事做尽。现在你还有机会选择是否让雷小桃提前知道这一切。请随便。对于一个我从来就没喜欢过的人，你做任何事情都威胁不到我。因为你现在要跟姓雷的撇清关系，还来得及。有什么事打个电话就好了，怎么还亲自过来？我又犯什么错了吗？怎么突然一下对自己这么没信心了？你小子真行啊，这些天我以为你不在公司，又去和那个丫头谈情说爱，耽误工作。不错，真的没有白辛苦。这么高兴的事儿，你怎么一点都高兴不起来？不，我很高兴。欧阳娜这个女人很难缠啊，她性格古怪，刚从国外回来，我对她是一点概念都没有。没想到，你小子这么快就跟她谈成了，而且还签下了合同。现在我们有了这个海外合作商，就不需要勉强跟苏总合作了。那当然，欧阳娜这里可比苏德辉要强。不错。爸，我说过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好，你忙吧，咱们晚上庆祝一下。好。会没印象呢，妈妈，这些年你跑哪儿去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女儿，妈妈是去赚钱了，现在妈妈赚了好多好多的钱，真的，哎，你看，这都是妈妈给你带的礼物。什么？柠檬水应该是免费的吧？没关系，今天我请你喝。就是因为你请我喝，所以我才要免费的。听爸爸说你想见我，他很为难，所以我为了我爸爸，也为了我清静的日子，我来了。女儿
请喊我的名字，我叫雷小桃。你应该还不知道我名字的来历吧？我知道。知道？不会吧？听说我是冬天出生的，在我的名字还没有起好的时候，我亲爱的妈妈就离开了我。我爸爸是在春天的时候看见了桃花，才给我起的这个名字。这个名字听起来不错吧？好在我过得也不错。小姐，请问来点什么？柠檬水。好，请稍等。有什么事情快点说吧，我的时间有限。女儿，小桃，我想这么多年我们没有见，你又跟着你爸爸长大，我们之间难免会有些误解。如果你只是想解释这些误会，不好意思，我没时间。你明知是误会，都不肯听我解释吗？是，不肯。什么解释啊？你解释这些无非只是想给自己找些开脱的理由，有这个必要吗？结果已经做出来了，你再解释什么都是苍白无力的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我已经成年了，而且我已经快当妈妈了，我想就算日子过得再苦，我也不会离开我的孩子。孩子，其实当初那些情况你并不了解。我是不了解，可是我也不想了解。你还有什么事吗？小桃。
小桃。先生，你有事吗？小桃，你听我解释。又来了一个解释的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为什么自己做的事情还要解释呢？既然做了就不必解释啊。你不误会，我就不解释了。干什么？这是你母亲一片心意。切，误会也好，不误会也好，这些都没有关系。你我之间什么关系都没有，过去没关系，现在没关系，将来更没关系。你这么着急否定关系干什么？如果没有关系的话，你那么生气干什么？我生气了吗？如果没生气的话，跟我进去，我们三个人当面解释清楚。我没那个兴趣。我们单独聊聊。我觉得没那个必要。我觉得有，很有必要。以前你对我霸道，我理解为关心，现在你知道我理解成什么吗？恶心，很恶心，你懂吗？我们谈谈，给我点时间。让开。小刀，今天你必须跟我谈，我会把事情前因后果告诉你。我说最后一遍，让开。小桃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象的，我跟你母亲。让开，你听见没有？不让。怎么舍得去遗忘？